这免疫功能的这个是个系统，是一个很复杂的一个系统，不是一句话所能决定的，所能代替的，啊，这在临床当中还是要注意的。我给你们举个例子 ，SARS 的时候，有一个SARS 的时候，肺部啊有几个组科研的，有临床组、一个药物组、一个防护组，还有一个这个病毒啊疫苗这组。这个当时汇报的时候，就是这几个组组长汇报，组长都是大部组长。这个我是参加这个这个属于这个参加评议那个，他就有一个专家说，这个 SARS 对人体的免疫功能影响非常大，各个方面都有影响。他是搞病理的，他从病理角度看。那么有一个专家，搞呼吸的一个专家，说你说这个是免疫系统是第一个，还是呼吸是第一个？肺子是什么？他马上就讲啊，肺子是什么？是这个免疫这个问题啊，应该有个正确认识。这肺子这个它本身也有免疫。但是这上次咱们注意强调是危险上受，首先犯肺。我们认为肺是第一。所以在这个老百姓说这个免疫系统啊，他就是太虚了，他怎么这么有概念？实际上，特别一些女同志啊，这免疫功能失调了，一会儿这一会儿那，他也都是这东西比较混乱的啊，所以这个问题啊，顺便说这么几句。那么这个综合这个上面说的这个，刚才说的这个疏风宣肺啊，可里烟，它本身它就具有从试验研究来看，就止咳、抗炎、平喘、化痰、调节免疫力啊。这胶囊做这个毒性试验的时候，极毒还是没有提出什么明显的毒性。你这几个药也没有什么更突出的这个毒性的药。肠毒呢也没提出什么更明显的指标，或者石勒生化指标、心电图、脏器指标，都没什么大的问题，应该说是比较安全的比较安全。这个没有明显的副作用但是这个药呢，我们还是强调，一个是高血压，这个高血压病还是要这个心悸这个有明显心脏病的，因为它因为有麻黄，所以要慎用其他的都没有更多的要求。这病呢，当时的时候咱们国家标准都没出来，还是参考国外的。这个6家3甲医院的临床观察，2、3期实验。那么在前后观察当中，变异效果420倍。水滴喷组治疗以后跟对照药相比，那么还可以看出来这个它的变化。那么从症状学方面，疗效佐证是一方面，气道反应性策略也是一方面，外周的这个实材细胞的也是一个这个，所以也有这个具体的指标，除了症状学以外，也有具体指标。那么从2期临床来看，140例，有70例是对症药，那么它的总有效率还是比较高的，86.65%，它的时间这个疗效时间是从那个咳嗽的哮喘的角度是2周药，按说还应该多吃一点，所以这个2周它就还是有效的还是比较明显。3期临床也是90%了，还有提高。但在临床当中，从对照药来讲，它还是有效果。这继发试验本来是作为一个诊断标准，
激发实验，西医好多同志认为这个不是容易改变。但是我们有一部分病人也做了解除力，因为做了一个强化的对照。有一部分病人呢，可以改善气道高反应。那比对照组呢，相对来讲有一个指标，因为这个是一个好像与这个本身的体质、遗传呐、基因相关的一个东西。那么它也有所改变，说明还是有一部分改变，还是已经需要继续努力、继续收集的一部分。那94类有17类激发实验改成阴性了，这是有点这个很奇怪啊。这个在这研究当中也没有人这么做。那么占20%，这20%呢是它对照组呢是2人。那么这18%呢，那么是一种规律呢，还是一种效果呢，还是这个偶然的？那么还需要继续进行研究。当然，总的来讲这个它这个试验研究呢，还是能够支持这个药。那么从过敏源这从过敏的角度呢，也提示了也提示到它的过敏源的变化有一定效果。所以这些个这两个条件虽然作为条件来进行观察，但这两个呢还是应该今后继续追踪的东西因为它并不是一个这个说变就变材料，但是我们在试验过程当中，这几家做的过程当中出现这样的情况也是可喜。所以我们认为这个宣肺疏风宣肺法治疗咳嗽变异哮喘的是有效的，对提高气道对组织胺的反应阈值，降低气道高反应性，外周血嗜酸细胞的这个下降有一定的作用。所以这个抗变异性炎症或降低气道高反应这个综合作用呢，这个也还是需要今后继续观察的东西。但是呢，这个观察已经看出来了，这个药具有这方面的作用。我想举2个例子这个例子不本事，这个人在20待过，在这个是个老同志他这个女性，02年3月份开始咳嗽，感冒后咳嗽了5个月，抗菌素反复的使用，花了钱也花的比较多。那么后来他有女儿在北京，我得去北京。然后我看的时候，咳嗽非常剧烈，这个也很痛苦，这个连续咳嗽，这个时间间隔也很短，这些症状比较明显，影响睡眠影响生活这个夜间有时候还比较重白天稍微还好一点。他多用了抗生素这就止咳药、止咳化痰药。再做个 X 线，做个嗜酸细胞的检查，但是没有做激发实验。到我们这儿做了以后，细胞激发实验阳性可以诊断咳嗽变异性哮喘这么一个病。那一开始给他治疗的时候用疏风宣肺缓急解痉是可里烟，先开了3副药。开3副药，因为是他咳嗽比较剧烈，并且是马上叫他开了药以后，马上让他去做实验。这几个实验是当时开取的，就是说当天看病的上午开取的，不是吃了药以后的这个结果。
那吃了7个月以后显重，他说我这好了，7天吃不了，挺明显的，不怎么咳嗽。前3副药里边这个病人用了3天的有效，5克没多用，5克3天。因为我看他太醉了才用，所以一般的我不太用，就这个病人不用。这2个月以后他就回来了，就治完了以后他就回来了。2个月以后感冒了又复发了一次，他打电话，我说你再把前边的方子，也没有那个什么7副药的方法，再吃师傅7副就可以这个病人还是靠这个方子。那当时参考方给新人自愿，因为老年血压有点过，没有用这个拿好。新人自愿东方、枇杷叶、苏子、粗叶、五味子、地龙、蝉蜕、姜蚕、包邮皮葛根。前3步这写了，前3步有米窍。所以这种咳嗽，你要是把它让它稳定下来，这个米窍作用还是比较明显的还有一个，这是一个从日本回来的一个病人，公民来的，01年正好那天电视台去采访，他见到他。他回来也是在东京治疗了半年这咳嗽，也比较重，符合我们这个做激发实验，激发实验也是阳性也诊断清楚了。他原来没有诊断的就是咳嗽，加上治疗10天回来，这病人这个方子也就是他这个麻黄、杏仁、苏子、树叶、枇杷叶。五味子、蝉蜕，这个花柳、鱼腥草、沙参、青藕，还有地黄还有地黄。这个问题这个治疗这么这例子太多了我就不必再多讲了。这国外的也有，那个弹钢琴那郎朗，这个我去台湾的时候看过，长庚医院的一个处长，到处也说怎么吃中药好，他就是好吃这有几个问题我还想再说一下。这病没问题，咳嗽的效果当然没说出来，他这是符合的。这个我们从中医角度来讲我呢称它为风咳，并且哮喘的时候我们也有一个风哮的意见这个呢也还被大多数同行认可。那么我们这回去到那个青海开这个呼吸病会的时候也有好几篇文章就提到这个。第二个就是关于中医症状学症候学这辩证这方面，我想这个我刚才已经提到了，还要分析的，要细点分析。这个从中医学角度来讲，我个人认为这个对急慢性的支气管炎这个还是比较容易因为导致时间比较长了，这个也不容易有的混淆了，有的也我们看我们认为还可以分，但是有人还是有。所以这个病呢，过去的是零星报道，现在呢比较多也受众。所以在临床指导意见西医方面规范，中医方面还没有很好的规范，这需要我们从症候学、症状学要下功夫在西药开发的
我刚才已经说到了啊，这是市场需要、患者需要，并且呢，我还针对了有那么一部分人，叫哮喘王也好，叫哮喘这个专病医院也好，专家也好，他对这个病还是在用没有批号的自己配置的，有的村子就装这胶囊，有中药，有西药，西药里边你要打开它这个胶囊啊，你指手一动，那白药片儿每片儿还可以看得出来。有的西药里边它有激素，有这个安他碱，有其他喘病这类的东西。就是说，它西药的它过敏的药，它西药有好几种，中药那个面儿，看表面看这个中药，实际上它有别的，它也不承认它有中药。我去台湾的时候也参加一个学术会，人家有一个搞药的，说你们哪个地方那个治疗哮喘那个药有没有激素？我不敢说，我不好意思说，我说啊，这药我知道，但是呢，具体的我没有去分析。他说这药有，我就把它检测了，还有别的这个安他碱什么都，他就跟我说这个事儿。所以这个，有的人说，哎，他们为了生活也不能这样做。第一，不符合国家药品审批办法，国家这个药品法的要求。第二，你这个病，你这个药啊，得老吃。河南省这个药监局有个局长给我介绍个病人，就吃那个河南的一种这类药，吃了1年就离不开，一离开就犯病，那么这样用了2个月才把那才戒掉了，就戒掉了。现在也挺好的，2年也不吃那药，不吃激素也不用，也挺好的。所以这个问题啊是一个面对的一个问题。我在我过2天再去青岛讲这个哮喘的，我还讲这个山东就有，河南也有，河北也有，北京也有，部队医院，山西也有。所以在临床当中，我是不提倡这个，甚至我们有一次在教育台做节目，也是做的哮喘节目，他们那儿就这个广播。所以我还是作为搞呼吸的，我不反对有激素，我也不反对西药，但是要知道用的什么，知道用的多少，啊，不要给人家归在一块儿，让他不明不白，啊，这个还到处宣传，啊，吹嘘，所以这个问题我要跟大家说。